是柠檬哥哥，还有我们的好朋友妈妈、亮亮、点点，还有小蜜。哇，今天我们的哈克哆瑞咪要教大家一首跟朋友有关的童谣哦，叫做哆瑞咪泰嘎草听哈。现在我们就一起来唱歌跳舞吧。穷哈，在一起，快乐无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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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笑嘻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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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和好朋友在一起最开心了。今天的客家话大家学会了吗？学会了。现在我们再来唱跳一次，懂 Andy 泰嘎丑穷哈，小朋友一起来哟。在一起，快乐无比，快乐无比，笑嘻嘻，笑嘻嘻。今天的童谣是不是很好听呢？哈克哆瑞咪，我们下次见。